大家好，欢迎来到优雅猫的频道。连续好几年的双十一，每年的这时候正逢最难得的生长季，所以一定会下单几箱肉犒赏自己。今年位置不太多了，所以小小买一单。虾皮的小农舍，这次添购的都是黑色系的肉肉，五盆的都是一寸。四颗黑玫瑰十升，一颗紫水晶。前半段的影片，请朋友们一起沉浸式的陪猪猫开箱。开完箱后，接着分享修根方式以及对肉肉要不要砍一刀的看法。现在小心翼翼地把盆摘下，力道要轻一点，才不会伤到叶片。这次的盆土有点潮湿，如果很在意这点的朋友，在下完单的同时一定要备注晾干盆土再寄。接下来要来将这五颗肉进行修根，现在是生长季，所以开启大胆的修根模式。因为猫的介质有机质含量较高，同时也是担心旧有的根系不适应新的介质及环境，与其承担旧根系在土里烂掉的风险，干脆直接全部剪掉后重新发根。修根的过程中卸掉一两层底液，甚至更多都有可能，以后都会再长出来，千万不要心疼。重新发根的肉肉生长会比较旺盛，初期掉状态叶子会炸开都是正常的，这时候适当的给予水分及养分可以帮助根系生长，根系养壮了可以提升明年的度夏能力。当然咯，如果朋友您是追求多肉的观赏价值大于生存价值，这样的修根方式极有可能会破坏您原有的多肉状态。尤其是进口的多肉，例如珍妮体、爆珠、果冻色、石榴心各种。在您下手砍一刀的同时，请一定要好好想想种多肉的目的是什么，养护方法是什么，在种肉肉的得与失之间取得平衡，这样才不会迷失在网络的各种文章里。这是帮肉肉冲完水、洗完药浴的大合照。这次的药浴方式是下列药品兑清水后浸泡三分钟：阿巴汀1:2000，加宝丽霉素1:1000。以上为本次影片，我是优雅猫陪您种肉肉，非常感谢您的收看，我们下期影片见。